这是街舞。他刚刚说这是街舞，我是说这是街舞，这街舞真的是这样跳的。哎，我学沈玉琳的。哦。等一下，这是街舞啊！他刚才说这是街舞啊！喜欢听那 groove， 哇塞，把现场跳了一阵懵哎，这就是街舞啊！这是另外一个节目的名字吧？这就是街舞，搞错棚了兄弟！我是说这是街舞哦，街舞国标里面那个街舞哦，街舞，所以街舞真的是这样跳的。哎，我学沈玉琳的，哦、我是一个肢体障碍，我觉得我的爱。可能就是我一直去突破，我觉得这是我对爱的展现方式。对，那刚刚那段街舞是你对我们的恨吗？他那个舞一跳，我忘记他唱什么、欸。T T 老师什么感受？有感受到他的 love and hate 吗？我觉得其实我还蛮喜欢他的街舞。那个街舞我有吓了一跳，又开了一枪。我非常确认他是吃到陈星汉的口水了。这是他们的队伍、欸、他们队长的口水吃下去就会变成这种神经病、哦、这个这是街舞是你想的吧不是他自己的 idea